大家好，这一段视频是要跟大家解说这个 Mega Sync 来用这个 Mega Sync 来下载档案，下载这个 Mega 连接里面的档案。原则上这个 Mega Sync 是几乎都是无脑安装及使用啊，只是让大家更能了解这个 Mega Sync 的这个下载上传这个下载器，所以前面才分成数篇来做解说。然后比较要注意的就是说，这个 Mega Sync 要在启动的状态下，就是这个有显示这个图标的状态下，因为有的人可能是开机没有启动啊，你如果要下载这个 Mega 里面的那个连接里面的档案的时候，记得要点击桌面的那个启动的这个 mark， 它就是启动它。然后当你点击这个按钮的时候，它会自动用成自动用成用那个 Mega Sync 来下载。这样子，它会自动把它弄到这个 Mega Sync 来下载，然后再就是用个范例好了，因为用 Chrome 啊，现在大部分都用 Chrome。这个我忘了装还忘了装它的那个 APP 啊，弄一下好了。好像算了，没差了。就是点击这一颗有没有？点一下。因为我这是要解说这个啦，所以我这边没有打勾。一般你这个在前面你有解说过，你的有一页在这里，你如果打勾的话就不会出现询问了，就直接你一按有没有？你要下载什么就是不会出现，你只要这个打勾，你就不会出现询问，它就会下载到你的那个你前面教学所设定的那个资料夹啊。你如果没打勾的话，就是说你每次点这个按钮，它会问你要把这个档案放到哪里的意思，这样的意思，然后就按 OK， 然后它就会开始下载。然后它这里会出现一个 D， 有没有？它就是速度啊、剩余时间这些。就是点击一下这个图标，就会显示一些。它这边是这个是暂停按钮，然后还有这个它是取消，不要下载进度啊、速度、剩余时间，然后就这样点这个。然后现在我看一下，先取消所有下载。然后再来还有另外一种方式，就是也是可以下载，就是像这个有人分享这个像这样的连结嘛，有的人是有做那个缩短的，就是用网页标签，有的没有，就是直接贴那个 Mega 的分享连结。你就是有的人是直接贴像这样子，你就直接用右键 copy。然后有的人是有做那个缩短连结，就右键，然后复制一下它那个连结网址这样。然后再来就是到这里，这是一种方式是直接进到这个 Mega 连接，点这个按钮，它会自动。
自动用这个 Mega Sync 下载。一种是你直接 copy 连接，看你是要用右键复制还是用这个。如果是这一种的话，全选，然后复制，右键复制，然后到这里就点一下这个，这里这边有一个这个要录连接，这里一般都会自动那个贴上了。如果出现空白的话，就是直接右键，然后 paste 贴上或 Ctrl 快键 Ctrl 加 V 贴上，这样子。这边有写，然后按提交，这样。再来出现这个就是不要按了。我这边好像忘了说。这个就是说绘制我的云端碟，就是那个 Mega 空间，这个就不要了，不要绘制了，就下载至我的电脑就好，这样子。然后 OK， 这边这样子，那个界面这边到时候再补上啊。OK， 那么这段视频就到这。谢谢大家耐心，就是后面还有，这边的 Part 2啊，大家可以点一下这里。Part 1就解说到这，谢谢大家耐心收看这段视频。这边补充一下，因为刚才那个出现这个页面我没什么讲解就跳过。这个就是说，这个界面有没有？这个界面，如果你这个地方打勾的话，它会汇到就是 Mega 云端的那个硬碟啊，它会去占到那个50GB 的容量啊。你不要小看这100MB啊，就是你一直常常在下载，有没有？你没有在去那个 Mega 管理页面那个云端做整理啊，容量很容易被塞爆，因为大部分人都下载比较多嘛，你没有去注意这个勾，你就直接点了 OK， 你这个云端会被塞爆，所以你出现这个页面的话，你就这个 Mega 云端会被塞爆，所以你这出现这个界面的时候，询问界面的时候，你这个勾就不要打勾了，只是要下载至那个我的电脑就可以了。其实是这边设一下比较好了，就是这个，这里啊，这里把这里打勾就好了。你只要下载，它就直接会下载到你这个目录，这样就可以了。这里先取消，就这个意思啊。OK， 就稍微补充一下这一点，因为前面这里跳了一个太快，就出现这个页面这个地方，记得要取消勾勾。OK。那么后面还的Part 2篇点这个链接进去看一下，就这样子。谢谢大家耐心收看此段视频。